若不带观待外事，能生无上瑜伽，是无上瑜伽不知机。此一解释名义而说。啊，这个句子都是比较深的。那么，不管怎么样子，你修行啊，有一个目标啊，这种以贪为定，或者以贪为道的修行方法，重点都是在引发这个修行人的本身的智慧空性。这个目标是对的，由这样子的修行能够达到智慧跟空性的话，那么这也是一种道，也确实是一种道。但是以这个为引发，以你的贪为引发你的修行，但是不能达到你的智慧空性的话，那么这个就很容易入地狱。刚才我们谈到的这四步，是以怎么样子来以明基于差别呢？其实我常讲啊，我们的这个四步啊，就配了合了四观，等于配了四观。我们真活密法里面呢，谈到外法，先修外，其实外法也是等于四步。外法，你种的是什么呢？当然是外向的，外向的都属于外法。例如你嘴巴念咒，就是口清净；你手解手印，就是身清净；你意念在观想活菩萨，就叫做意清净。这只是密教的外法。身口意清净的修行都是外法。今天呢，跟大家摇冠的都是外法，摇冠顶的全部都是外法。我讲解的这个密教所有的这个仪轨啊，很这个细说密教这个修行的仪轨，完全都是外法。所有显教的修行，显教的念佛拜忏啊，显教的种种的仪轨，全部都是外法，都是在外法的范围。身口意清净，这个解手印啊，念咒啦、观想，全部都是外法。包括所有的这些仪轨，全部都是外法啊。显教的这些客送拜忏啊，这些全部通通都是外法的。这个都是在四部里面，可以讲都是在注重在外事上面的，全部都是四部。那么现在他讲属于内定的就是内法。好，我们这个密教二观就是要叫你修内法了。那么修内法是修什么？修气脉点，就是要把你身上的气啊，修成一种咒的力量，变成很足够的一种咒的一种力量，这是内法的第一步。脉就是要把你的脉打通，打开你的脉，把你的这个身上的这个经脉啊，全部打开，这是第二个啊，第二个本身内法的。那么第三个点，要把粗点呢变成细点，就是把粗的有欲望的粗点变成细点，把这个点呢变成光点。这个是修气脉点。
那么师尊讲过了，这个要修三种法，一个是无漏法，一个是着火法，一个就是明点法，这三种就是修气脉点的。那么我这一次法会啊，这一次我们超度法会要讲这个着火定，就是讲内法的本身的着火的方法，要做着火加持灌顶。这个不能摇灌的，现在很多弟子写信来列名单说摇灌这个着火加持，这是错误的，从宝瓶器开始全部要清灌，然后宝瓶器着火灌顶二灌，这个修内法，修你自己内的，不重外事，重的比较少，完全修自身的，就是属于二灌的范围。那么三灌的范围就是无上密布，已经讲过了，可以讲气跟气互相合起来的，互相旋转，气跟气互相旋转，这个脉啊跟脉啊互相通，脉跟脉互相通，点跟点互相投的，也就是身上的点在运转，接着第二个人的点，点跟点互相合一的，脉跟脉互相通的，气跟气互相合起来的，光跟光互相照的，互相融合的，所谓产生的光明就是互相融合在一起，这个就是无上密。那么呢就是利用啊这个光点跟脉跟气彼此之间转化，打开这个五轮，打开身上的五轮，得到五佛的智慧，然后直接由无上密布成佛了，放光成佛了，这就是密教的无上密。然后无上密布呢再进一层，就是得到空性佛性了，就是大圆满第四观，四观大圆满，三观无上密，四观就是大圆满，四观的话就是得到空性法身佛神通任应，一切烦恼解脱，进入圣意光明大定，就是大圆满。所以修行它有次第的，先从外法，再来内法，再来无上密布，再来大圆满布，就是密教的四观顶。那么应该这样子讲起来，就是配合了四部，密教的四部刚好配合，就是四部行部瑜伽部无上部，这四部刚好配合我们真佛宗啊四观，外法内法无上啊无上密大圆满，刚刚好的。所以我这样子解释你们就清楚了，假如做了很多表面上的啊，这个外相方面的外事方面的，那么就是属于外法，你修你自己的气脉点就是内法啊，然后你度众生啊，以开自己五轮的，这个就是无上密，再进一步的得到这个空性的法身佛了，就是大圆满，就是这样子。以这个我们的四灌顶配合上这个四门，那就是非常清楚了。这里面当然啊，像三理记论云，这个37页1234567第七行，如三理记论云，
若有遗生修习习气，独以临述无诸众生，即无。